伫咧去年12月，台铁交通啊随风路段造成崩山，立法院交通委员会今仔日也去到现场勘查，要求台铁要加强安全管理。另外，台铁也发现到全台湾有67个可能会发生物件走入来铁轨路的危险地点。立委也讲，若准到10月底改善计划才会当完成，伫咧这段期间，恐惊有其他的危险会来发生。一大片土石看现现的山坡，即阵已经一格啊一格甲固定掉的。台铁交通啊随风路段的山坡，去年12月大雨水崩山，2个月后才恢复正常通行。立委指出，台铁路线有异物入侵风险的所在有67搭，其中较严重的比级路段有28搭。伫台铁改善计划出来进前，即马是先做山坡改善工程。10月份才会提交交通部的改善计划，跟苏院长在4月份的承诺其实已经可以说是相关的这个进度严重的落后。28处的这个边坡 B 级的边坡改善工程，只要能够用工程改善的，我们就全力用工程来改善。今年会完成14处，明年我们会全力把另外的14处完成。台铁嘛讲，其中有部分所在会完成永久的实体隔离设施，甲异物入侵国境系统。伫完成进前会先用铁基条啊来防护。现在目前告警系统总共有26处，主要是为了预防落石还有土石流的这样的一个告警。那今年我们11处就会完成，明年我们会继续加紧我们先把它做一个防护，好让这样的一个风险能够确实的被管控降低。那后续的比较永久性的阻隔设施，我们马上就会核定以后积极来推动，加速把它完成。台铁表示，亲像交通啊随风中这片山坡，防护工程完成了后，有用机器进行山坡的稳定度监测。台铁人员嘛有定期巡查甲记录，若是有风台、地动等等，嘛会安排特别巡查。记者郭北君、郑派文新北报道。